让往事随风，都随风，都随风，心随你动。今日无价瞬间，不是梦，不是梦，不是梦。就让往事随风，都随风，都随风，心随你痛。哦，今日代班主持还是我，还是我，还是我。欢迎收看本期5家精彩瞬间，由艾米丽梦百合独家赞助播出。马上进入本期榜单。本期排行榜第5位，我们一起来欣赏陶沁然的《无中生有》。本局呢是14年维甲联赛第6轮当中陶沁然直白与秦岳欣的对局。那么之前白棋在下边点方施应手，黑棋呢这个时候如果简单靠住，那么白棋一路扳的时候，毫无疑问这个地方黑棋官子被便宜了。那么实战中呢，白棋点的时候，秦岳欣呢愤怒的尖在下边，想要全尖来犯白棋。那么如果下边白棋还是一路扳的话，那么这个时候黑棋就接住。那么由于有了这个尖呢，白棋在外面呢少了很多的借用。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看这个遭到黑棋尖之后，这个陶沁然是如何在黑空中兴风作浪的。那么实战中，白一先跳，黑二顶住，白棋在尖顶。这步尖顶呢是一步没有预料到的好手。那么如果这个时候黑棋虎，那么白棋就在这里夹。黑棋立下的话，白棋在长。那么这样这个粘跟这个贴回呢，二者别得其一。这样呢，白棋在下边将找到突破口，把黑空一举破掉。那么顶的时候，闪中黑棋虎试图全灭白棋。白棋接着虎，黑棋挤。看起来呢，下边这个白棋的眼位不是很充足。如果要是接住的话，那么黑棋打吃，白棋接住，黑棋打。这样呢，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下面就算这个白棋顶是先手，那么这个眼位呢也是不足的。那么这个时候呢，陶沁然向我们展示出了他这个强大的计算力他现在这里二路跳，然后黑棋打吃，看起来这白棋一粘，黑棋一挖，这下面这个眼位是明显不足。那么这个时候，陶沁然现在这里拖，黑棋长。那么如果挡住的话，这个白棋如果虎这个是先手，那么下边呢显然就已经肯定是至少是成为打劫没有任何问题，黑的提白再打，这样里面是明显出棋了。所以说白拖的时候，黑棋要长在这里，然后白棋再接，黑棋挖粘。那么现在这个形状好像看起来好像还是明显不活。你这个首先你要是粘一个，它一冲，这个肯定是下面只有一个眼。那么这个时候呢，陶沁然第一步先这里倒虎，做活的一个好手。他先确保这下边这一只铁眼，然后下一步呢这一顶，黑棋接，白棋侯，这个眼呢又是一只打劫眼。那么黑显然这个扑呢劫太重了。那么虎的时候，黑棋现在这里尖，把下面这个眼破掉。接下来就看白棋在这个局部如何做成另外一只眼。如果粘被黑棋挡住，显然不行。长进去呢，被黑棋冲一下挡住，再跳，这样呢局部这个眼也是做不出来另外一只。这个时候看似白棋已经没有生路，陶沁然呢却下出了至关重要的一手，就是这步直接2跳。那么这一手一出，这块白棋呢已经是明显的打劫活了。下面黑的冲，白棋渡过，黑的吃的时候，白棋在这里强行做劫。下边这个局部呢，从白棋这个点完跳开始看似这个地方眼位明显不足，但是呢，陶沁然却凭借这个精确的计算力在下边无中生有的形成打劫。虽然最后这盘棋呢，秦岳欣还是表现出了更强的韧劲儿，并使黑呢中盘获胜，但是呢，丝毫不能掩盖陶沁然在这个局部的华丽表演。
本期排行榜第4位，我们一起来欣赏李世石的精妙官子。本局呢取材于今年围甲联赛第6轮当中李世石执黑与姜维杰的对局。那么双方现在这个情况是大杀大砍了一整盘，终于进入到了最后的官子决胜阶段。那么此时呢，虽然说黑棋李世石目数稍稍占优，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右边这个地方现在有一个连环结，就是白棋提回，那么黑棋显然要提这个结。那么一旦在外面，比如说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单片结的话，那么比如说最后如果这儿有一个单片结，那么姜维杰就可以利用右边这个连环结来强行打结收后。如果外面一旦有2个单片结的话，比如说中局后面这个形状，这一旦出现了两个单片结呢，那么姜维杰同样可以利用这个右边这个连环结呢大做文章。假设黑棋提其中的一个结，那么白棋提回，黑棋再提回的时候，白棋同样可以把这个结再提回来。那么黑棋提左下，白棋还是提这个结。那么这样将形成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4节循环的这么一个场面。当然，最终的这个结果可能大家也都知道，最后双方就是形成了一个4节循环的这么一个场面。那么所以说，虽然说现在小李的目数呢稍稍占优，但其实形势在此时却是非常微妙的。那么李世石呢，确实也不能在这个官子当中呢出现任何的问题。我们现在看，现在这个局面目前最大的地方是右上这个白棋的先手一路搬粘，那么黑棋呢现在需要去逆收这个官子，但是我们看，如果这个时候黑棋的逆收官，比如说就普通的走在这个一路立的位置，那么姜维杰肯定还是会把这个子退回，这个也是目前最大的位置。那么就算黑棋右边把这个拐跟这个团交换掉，我们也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地方黑棋呢现在是只有半目棋，就是你黑的侯一个这儿有1目，但是被白棋搬粘呢只是没有目，所以说折半计算呢，黑棋这地方只有半目棋。然后这个地方就算黑棋先手顶一下。那么实战中，这个执黑的李世石啊，为我们展现出了他这个非常巧妙的这个官子次序。他右边是怎么收的呢？在一路立之前，他这个地方下出了非常巧妙的次序。黑一小飞在这个地方啊，看起来好像并不是很容易想到。那么他的意图何在呢？黑棋飞，白棋呢当然是挡住。那这个时候黑棋再顺势一挡，当然没有这个。那么姜维杰现在最后还是选择把这个子退回来。那么跟刚才比，这个跳跟这个冲，它的交换是巧妙在什么地方呢？我们接着往下看。这个时候执黑的李世石在这里打吃，白棋接住，那么黑棋再接牢。这样呢，黑棋这个打吃的接入不要小看，它是先手。如果白棋脱先，这个地方由于气紧，黑棋可以直接从这地方搬进去。白棋如果断，那么黑棋冲吃，白棋提掉，黑棋再贴，这样呢，白棋是差一气被杀，这个图白棋不行。所以说实战中，姜维杰也只有在这里双顶。那么跟刚才这个单立相比呢，我们可以看现在黑的地方，这个立2目棋护住不说，把这2目也牢牢地攥在了自己的手里。那么白棋呢，这个地方只是多了1目棋，而刚才我们即使算这个图黑棋单立之后，这个拐算成黑的话，那么黑的这个地方也只有半目棋，跟实战图相比呢，黑棋也亏了半目，就这个单立这个图。而且我们还不说这个到底是谁的权，有可能是算成白棋挡跟黑棋搬粘交换，也是有可能。那么所以说黑的这一飞，白立后黑的再挡，这步次序啊非常的巧妙。那么本局呢，最后的结果就是姜维杰最后凭借这个4节循环，就是右面一个连环结，然后就像刚才说的，黑棋提，白棋这样提回去，黑棋再提时候，白的再把这个再提回来，黑棋如果再提这个，那么同样白棋也是提完再提回去。那么最终呢，双方是形成了一个4节循环。那么但此时呢，虽然4节循环，李世石凭借着一小飞一挡这个精妙的这个收官次序啊，将这盘棋的结果带入到这个和棋当中，但是此时小李呢已经是强弩之末了。那么在加赛当中呢，姜维杰也是执白
成功的胸口碎大石，直白中盘获胜。但是呢，我们这个丝毫不能否定，就是李世石这一路一小飞，白棋挡，黑棋挡，这么非常巧妙的次序，把这盘棋带入到了和棋当中的这么一个丰功伟绩。本期第3位，我们一起来欣赏老将徐凤珠抓住瞬间的机会突袭得手。本局呢是第10届韩国物家信息杯第1轮中，徐凤珠执黑与金成进的对局。当前局面呢，执黑的徐凤珠形势已经不太乐观。那么此时，执白的金成进在这里长，那么想继续扩大战果，在吃掉黑中央一子的同时呢，瞄着黑棋左边的这个味道。如果黑棋现在这里脱先的话，这个味道实在是太恶了。不管是白棋以后冲，黑的挡，白的这段吃完打了一虎，这样呢，里边黑棋呢，至少是不可避免的要形成收气吃，而且这个地方被白棋拐在这个地方，这里面味道可以说非常的恶。而且就算最简单的，白棋不去冲这个，直接点在这里，那么黑棋呢也将无计可施。点如果黑棋挡住，那么这个时候白棋冲，黑的挡，白的在挖吃就已经可以轻松的跟这子寻求联络。那么黑棋接，白棋就接住，这个地方断，白棋可以吃掉。那么如果这个地方，如果黑的跟着硬一个的话，这样呢也是简明的取败之道。这样如果还能被白棋尝到一下的话，下面继续轮白棋先手收官，比如说拆一个，这样呢也是黑棋实控是明显不足的一个局面。那么这个时候呢，此时执黑的徐凤珠为我们大家展现出这个老将的风采，抓住这个唯一的一个机会在这个局部突袭得手。那么第一步，他在这里靠这步靠呢是准确的找到了白棋中间这个棋形的漏洞。那么当然，白棋现在只有冲。这个时候黑棋再扳也是必要的一手。如果白棋要是在这里断吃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被黑棋这样挖吃过去，这样呢，左边这个黑棋实地可以说是收获颇丰，而且左边这个味道呢，接下来也是就是消失了一干二净。这样无疑是黑棋大成功。黑棋，所以黑棋实战扳的时候，白棋这步挤呢，也是必须的一手。最后第3手，黑棋下边再靠解决问题的关键一手。此时这个金成进可能猛然的发现，刚才我这个长还在威胁着这个黑棋左边这个形状，那么这个时候呢，自己的形状反而出现了漏洞。那么通过这一靠一扳一挤一靠，这个时候接下来的变化，白棋如果挡，黑棋断，白棋在吃，这样呢，黑棋这个长变成了先手。因为如果你要补下边的话呢，它这个子黑棋可以先可以跑出来，你打吃，它再跑，这样呢，左上白棋这一块呢，反而陷入了非常危险的这个境地当中。而且这边还是先手，这边顶了一团，下面也要，中间也要死。那么这个图肯定是，白棋明显不行的一个变化。那么退的时候，所以说白棋可以补上面这个跑，比如说顶一个把这个吃净。但是呢，黑棋这个时候可以跳，白棋冲断不成立，冲断这被黑棋扳，这个地方呢，白棋吃黑接住，这个打吃呢，白棋是不入气，入不进来。所以说这一跳呢，黑棋呢，不但是把中间这个子呢安全连回，而且左边现在白棋这3个子呢也陷入到了一个非常危险的境地当中。最后的结果呢，面对徐老师的这一靠，直白的金成进的无奈，只能选择了退让。你这时候白棋只有吃这个，黑棋再冲，然后白棋扳，黑棋打吃，白棋提，黑棋这个时候再打。最后的结果呢，刚才好像看见白棋把这个子吃掉，中央还有那么10几目棋。现在呢，回过头来看，黑棋不仅成功的破掉了白中央的目数，而且呢，顺便把左边这2个子白棋给断开了。
那么自然左边这个味道呢也就烟消云散了。可以说呢，黑棋执黑的徐凤珠老师在此局部呢大获成功，最终呢越战越勇的徐老师最后执黑半目逆转获胜。在这个局部呢，徐凤珠老师向我们展现出了这个老将的风采，我呢也是对徐老师表示深深的敬意。那么拿下本次榜单的第3名，可以说是实至名归。本期的第2位，我们一起来看许家园的强力突围。本局呢是第39期日本新人王战本赛中伊利辽与执黑与许家园的对局。当前局面呢，执白的许家园在这里断，黑棋呢这个时候伊利辽尖冲，是此时与黑棋呢所有两边后势相呼应的这么一步好手。我们看这个时候白棋如果冲，黑棋呢当然扳住，白棋拐，黑棋呢就简单的长，这样就可以满意。那么这样呢，白棋接下来如何清消这个黑棋这个滔天的外势啊，将是一个非常头疼的一个问题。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呢，一起来看实战中许家园的这个在上方的这个突围手法，可以说是非常的赏心悦目。白棋这个时候靠，看这里这个突围的第一步，黑棋呢这个时候当然只有顶。如果这个时候选择左一路打吃，那么白棋这断吃，黑棋当然不行，这样直接就从一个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就把黑棋这个包围圈就撕破了。那么这样，如果黑棋往右一路退，这样就有了这两个交换呢，白棋再冲出的时候，黑棋已经无法这个完封白棋。那么这样显然也是黑棋不行的一个变化。所以说黑棋这个时候只有顶。那么第2步，白棋在这里加突围的第2步，黑这个时候呢当然只有冲。那么如果这个时候白棋此时如果简单外面打，被黑棋接住，那么这样的白棋是显然不行。这几个交换呢可以说是毫无意义，这3个白子呢也将如同这个飘在外面这个浮萍一样没有根据地。这个图呢显然也是白棋失败。那么相信我们靠完一顶，白棋加完之后，我相信很多棋友们呢应该已经看到了最为关键的这个突围的第3步，没错，就是这步扑，非常精彩的好手。这步扑呢，黑棋也许伊利辽并没有料到，他显然这个粘明显不行，这个粘被白棋这样外面拔掉一朵呢，这个黑棋今后的这个进攻难度呢实在是太大了，就这个图呢，黑棋是万万不能选择。那么这个扑呢，黑棋实战中也只有提掉，这样白棋再冲吃，黑棋接住，白棋拐，黑棋断吃。这样呢，白棋通过这一系列非常精妙的手法，成功的将黑棋刚才尖冲这个子提掉。那么在这个局部的这个突围当中呢，许家园呢可以说是明显的宣告成功。那么一批台湾的这个年轻棋手以充满力量这个围棋呢，为日本棋界呢可以说注入了一股这个新鲜空气。那么相信假以时日呢，这个日本棋界在更加这个激烈的碰撞当中呢，也许会重新焕发出活力，回到世界围棋大家庭中，应该是指日可待。本期排行榜第1名，我们一起来欣赏安成俊五段的雷霆一击。本局呢是第10届韩国物家新星杯第1轮中，安成俊五段执黑与陈石英6段的对局。那么此时呢，现在双方各处呢均已大致差不多定型。那么现在的时控呢，可以说是黑棋呢并没有任何的优势可言。上一步棋执白的陈石英在这里小尖，希望呢通过双方在这个对跑当中定型呢，使自己这个下后，比如说黑的长，白接住，黑的跳一跳，白的呢就算也是安然的往前跳一跳。那么形成这种就是进入到官子决胜的这个格局当中呢，这个黑棋想贴出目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所以说此时执黑的安成俊需要在左边这个战役中呢想想办法。那么看起来好像这个白棋这个联络并不是非常的安全。
我们比如说，如果可以看从这里点断，可不可以？这个点断呢，其实看起来是一个不错的这个感觉，但是白棋贴，黑棋搬的时候呢，白这个时候可以单粘。那么黑棋不管是冲，比如说冲，白棋就断掉。那么这个地方呢，白棋有打吃，这个地方呢可以从这里拐吃，拐出来。这样两边呢，由于黑棋这个暂时呢有点薄弱，所以这个点了扳呢，长出来这个手段并不成立。那么如果接住也差不太多，接住黑的，如果这样断呢，首先白这个扳粘呢，有这个打吃跟拐的先手，这个局部呢基本已经成活。那么反而自己黑这个形状呢是存在一些问题，所以这个点断呢并不是很严厉的这个手段。那么如果这个时候我们看这个点断不行，这个靠可不可以？靠白棋如果扳，黑棋如果长，那这时候白棋就直接在这里单粘。这样呢，黑棋也是无法对这个白棋有更为严厉的这个进攻手段，比如说冲断呢，白棋就简单的虎。这样呢，由于下面这块棋呢，黑棋还并不是非常的安定，所以这个靠长被白棋一接，这个地方呢，黑棋也是一个无以为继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看起来这个黑棋陷入了一个非常难办的一个境地当中。实战中，安成俊在这里面为我们展示了非常强烈的这个攻击手法。他第一步也是在这里靠，那么陈世英当然是在这里扳。他这个时候肯定还以为黑也就是简单长一长，然后这样定型算。那么这个形状呢，我相信陈世英肯定是特别欢迎的。但是他万万没有想到是在靠力扳之后，安成俊下出了可以说是令他大吃一惊的这个酷烈的好手，就这步直接挖。这步棋一出呢，我觉得我相信对这个陈世英这个心理上的震撼跟打击肯定是非常非常激烈的。这靠力挖呢，白棋如果打外边，那么黑棋这个时候显然不是粘，他要从这里断吃。白棋提可以再从这里挖吃，这样呢，通过这靠力挖力断吃呢，就把这个左下断掉了。那这样白棋显然是不行。靠力挖，白棋如果从后面打看可不可以？从后面打可以当然接住。等白棋再挡的时候，黑棋呢还是可以从这个地方断吃。因为这个地方白棋永远这个粘吃是粘吃不到的，你随时在哪粘吃，它都是从这个地方挖吃出去。这样呢，白棋也将遭到这个分段的这个命运。实战中，这靠力挖实在是太过犀利，那么白棋陈世英也只有硬着头皮正面迎战，在这里断吃，让黑棋退。这样呢，我们可以看到黑棋成功的将白棋分断成两块。那么接下来这个故事更加的惨烈，白棋从这里靠出，黑棋拐，白棋顶，黑的拐。白棋希望通过这个顶跟这个靠能将黑棋这三个子也卷进去，但实战中黑棋下的非常的简明，拐着贴，白棋扳了连扳，看起来呢黑棋遇到了一点小麻烦，但这个时候呢黑棋顶又是一步好手，白棋只有拐，黑棋再简单的通过这狗的先手，从这里断吃。安然连回。那么黑棋连回的这个结果就是白棋左边这一块子呢就已经被割进去了，因为这个地方黑棋这个打吃是先手，这个拐呢贴两下基本也都是先手，下边呢白棋根本是找不出眼位。那么最后的结果呢是白棋把黑棋这块拽进去跟白棋一起杀气，但最后杀气结果是白棋自己左边也被卷了进去。那么最后呢，黑棋通过这靠力一挖，这么非常漂亮跟犀利的手法，一举就是击溃陈世英。那么进入我们本期这个5家排行榜这个首位可以说也是理所当然。好，以上就是本期5家瞬间的全部内容。下一期呢，我们一起也期待着梦梦的回归。那么就让我们以一首齐秦的这首经典老歌《往事随风》一起来结束本期的比赛。好，我们下期再见。
就让往事随风，都随风，都随风，心随你痛。明天潮起潮落，都是我。